财团法人肝病防治学术基金会保管列车，即处伫国家爱心赞助甲政府的支持之下，将前往东势、四湖、水南、口湖等海口四乡镇，免费为民众来筛检肝病。我们预计吼，筛检4000人次。那因为肝病在云林县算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疾病，那我们是希望讲咱海线遮的乡亲吼，可以踊跃的来参加，因为这是免费的。为了鼓励民众踊跃来参加筛检，主办单位邀请出名的连续剧演员来献唱歌曲，并且分享健康的重要性。很多人哦，很多人怕去筛检之后，看得到这个报道，其实他说不要害怕。那我们知道我们肝的状况是如何？有一句话说得好，及早发现，及早治疗。20年来，肝癌的个人十大死因拢排第一。基金会董事长柯金川表示，这次前往云林偏乡来办理免费的筛检，就是为乡亲保肝的第一步。保肝的第一步不是吃保肝丸，我们常常在这个地下电台听到，哎，我有完不光讲哦，刚刚不在席位啊。保肝的第一步是要卷起袖子来验 B 肝、C 肝，啊，有了 B 肝、C 肝，就要定期检查。现在 B 肝、C 肝有药物可以治疗。主办单位表示，这次在海口四乡镇来办理免费的筛检，呼吁民众要踊跃来参加。对活动有任何的问题，会当靠肝病防治学术基金会免费专线0800-0000-583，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